大家好，今天我来的地方是加州的红岩峡谷州立公园。现在我的右前方就是了。美国有2个红岩峡谷，加州这个离洛杉矶190公里，另一个在拉斯维加斯旁边。这里的岩石有火山灰沉积，再加风蚀水刻，形成了五彩缤纷、层次分明的奇特地貌。这是它的地标红岩悬崖，颜色主要有白色、粉色和红色，每一层都特别的分明。你看它的柱子，虽然是天然的风和水雕刻的，却像个心灵手巧的石匠精雕细琢而成，特别的神奇。除了这个地标，里面还有多条步道可以行走。如果时间充裕，可以选择1-2条徒步，细细探索沙漠悬崖、孤峰、岩石。这儿的露营地非常有名，从红岩悬崖开车1-2分钟就到。露营地的入口到了，这儿共有50个位置，我们开车走一圈，露营点离入口有点距离。这儿石头远看是纯色的，跟刚才的彩色石头相比，另有一种风情。露营点依山而建，互相之间隔得比较远，私密性很好，白天晚上都可以爬石头玩。这儿是沙漠气候，少雨，是天文观测的好地方。结束了，这儿露营确实很美，不过也有2个缺点。第一是风沙大，在外面做饭会吃到很多沙子；另外就是厕所没有水，只有旱厕，适合房车和不怕脏不怕苦的人。露营点出来有个游客中心，是个小型博物馆兼商店。红岩公园到此结束，下集是约书亚树国家公园。